第31批护航编队自去年12月份出发之后，就一直牵动着祖国亲人的心。近日，大洋又传捷报，远在异乡海域的海军战士们用一波漂亮的临机操作，在圆满完成任务的同时，再一次彰显了我国海军的强大力量。当地时间3月1日，亚丁湾某海域波平浪静，海军第31批护航编队昆仑山舰正在执行西向护航任务。此次被护船泊位利比里亚及艾利普斯号货船，上午8时30分许，雷达更发现巨舰20多海里处有不明小目标。编队指挥所命令直升机做好出动准备，同时综合利用多种手段加强对海面的观察警戒。多小在护航海域一直升机凌空侦察，特战队员严密观察海面，八艘、九艘、十艘直升机升空抵近侦察，发现海面有四艘渔船正在捕鱼，14艘小快艇正在游弋，母船拖着小艇机动，嘟伴着汽笛一声长鸣，昆仑山舰快速转变航向，将被护船舶与小快艇群进行隔离。昆仑山舰高速机动，盘旋数钟后，直升机未发现小艇载有武器、挂梯等工具。编队指挥所分析判断后，基本排除了这些小艇为海盗船只的可能。部分官兵稍缓了一口气，舱面观察警戒及摄录像人员加强个人防护。编队领导提醒道，要仔细观察小艇的一举一动，时刻保持高度警惕。话音刚落，原本密集的小艇瞬间分散开来，有数艘小艇更是来了个出其不意的快速机动。报告舰指，有数艘小艇从我舰尾冲过，瞭望更库拉来高声报告，可疑小艇突然向被护船舶接近，骤然加速在海面搅起一串串浪花，小目标快速机动。面对这样的突发情况，编队官兵们沉着应对，直升机马上转变航向，飞抵小艇上空盘旋示警，昆仑山舰也再次鸣响汽笛涉阻。一番警示措施之后，这些小艇突然偃旗息鼓，停止高速机动，在海面漂泊。此时的昆仑山舰像一头威武的雄狮，护卫着货船前行。直升机凌空抵近侦察海面情况。傍晚时分，昆仑山舰又遇到26艘海上小目标，官兵们时刻保持舰在舷上的战备状态，不给小艇留下任何接近商船的机会。此次任务中，昆仑山舰在预定航线上共遇到2批44艘海上小目标，编队严密组织观察警戒，成功隔阻部分小艇，确保了被护船舶绝对安全。那一片风浪我们紧盯着，编队领导介绍说，有时候海上情况千变万化，处置时就要灵敏、果断、快速。针对护航任务进入常态化，编队临时党委强化官兵战备观念，开展防松懈、防麻痹专项教育。他们对当面海区形势分析研判，科学筹划兵力行动，始终保持高度戒备状态，确保被护船舶安全。注：本文不代表 BBC 观点和立场。孟晚舟案发生至今，外界看到中国政府对此案的处理，从一开始就将之政治化。先是召见加拿大和美国大使抗议和警告，继之又以国家安全名义，先后拘捕了2加拿大公民。对于中方主动让事件升级的做法，有人叫好，有人不解。叫好者认为中方做法解气，不解者认为中方把一个明明是司法的事件搞成这样，只会使问题弄得更糟，不仅于事无补，对国家形象还会有很大损害。那么
该如何看待中国政府对孟晚舟案的处理手法？首先还是要回到对孟晚舟一案的定性上。很多人将孟晚舟案单纯的看作一起司法案件。孟晚舟服务的公司违反了美国对伊制裁禁令，美国才对孟晚舟发出逮捕令。但也有人质疑，此案从一开始就带有政治性，违反对伊制裁禁令只是借口，背后目的是要借此打击华为和中国的高科技。质疑者并不否认华为有违法事实，然而美国完全可以不这样做。比如美国知名经济学家曾提出休克疗法的萨克斯就撰文说，不能因为公司过错而惩罚个人，违反对伊制裁或其他制裁的公司，包括美国自己的公司不胜枚举，但美国只是以罚款处罚，从来没有拘捕过公司高管。美加政府坚持前一说法，中国政府和多数民众则坚持后一说法。中国驻加大使卢沙野近日在加拿大邮报撰文，就直指孟晚舟案是一起有预谋的政治行动，是美国动用国家权力对一家高科技企业的政治追杀。中国外交部在召见加大使的抗议中也直言，加拘押孟晚舟性质极其恶劣，很不幸或者很幸运的，特朗普失言将为国家利益干预孟案的讲话，让中国政府和民众逮着了把柄，佐证了中方孟晚舟案乃政治案件的定性。这样来看，外界就好理解中国政府为什么主动将此事升级到政治和外交层面。虽然中国政府一向反对美国的长臂管理，但他并非不明白孟晚舟案一旦进入司法程序，无论是美国政府还是加拿大政府，就真的无能为力，即使想干预也不可能，因为三权分立的限制决定，任何一个领导人都不能干预司法审判过程和审判结果，否则会带来严重后果。要干预，也只能是在审判前或者尊重审判结果的前提下，在法律赋予领导人的权限许可内。比如特朗普干预孟晚舟案的表态，针对的只是司法部的决定，而非法院的判决。正因为中国政府太清楚这点，所以他要极力争取在孟晚舟被引渡美国受审前，让美国撤销逮捕令或者引渡令。如果不可能，则要加拿大拒绝美国引渡。但这只有将孟晚舟案做成政治案件或者产生政治影响力才有可能。因为根据加国的引渡法，政治案件或者有政治性影响的案件中，涉案人是不能引渡第三国的。从这个角度看，不说此案本身具有争议性，即使是一起单纯的司法案件，中国政府也要把它炒作成政治案件，事情成为政治案件，中国政府才能动用国家资源，有发力的切入点，使事情有可能朝着中方希望的方向发展。至于这样做会产生哪些不好的影响，则不是考虑的重点，除非在沙盘作业推演时发现负面作用太大。需要指出的是，中国政府的政治牌包含两个层面，上面分析的是第一个层面，即针对外部的美加政府和舆论，它还有第二个层面，即回应中国社会的内部压力。华为不是中兴，在中国的舆论场和民众中，华为及其传奇领导人任正非已经上了封神榜，其 5G 技术关系中国的产业布局和在全球的领先地位。因此如果说中兴受美国处罚，人们的反应是哀其不幸，怒其不争，华为公主被抓。在中国人看来，这是比中兴事件恶劣千倍的事情，是不能咽下这口气的。中国大众潜藏在心里的反美爱国的民族主义情绪自然也就被激活。此情下，
中国政府即使想偃旗息鼓，偷偷摸摸地处理这个事情，也无法做到，只能高调，以迎合这股汹涌的民族主义。具体来说，国内压力涉及三个方面。第一个方面，